姥姥，我看你一天到晚瞎忙，还不如做点切糕我吃。你小子，姥姥不忙你吃啥？你以为每天吃都从哪里来的？我叫你做个切糕，你找一堆理由。我看你是不会做吧？你小子等着，姥姥给你上一课。姥姥，你不会用生鹅蛋给我做吧？你小子哪来那么多话，看着就是了。姥姥，这么多东西你做得出来吗？别浪费了。你不相信姥姥是吧？姥姥啥时候让你失望过呀？姥姥，你剥个核桃还用锤子，还不如给我生吃了。臭小子，姥姥做好了叫你馋你哭。姥姥，别人做的看着就好吃，你这乱七八糟的让我怎么吃啊？你小子，姥姥还没做好呢，你急什么？姥姥，你真行，切糕还做这么好看。这下知道姥姥厉害了吧？姥姥，你天天给我们做好吃的，好辛苦啊。不辛苦啊，只要你们开心就好。姥姥，我好爱你呀、啊。